此话有理，母后也拿一本，回去研究研究民生。哎呀，母后呀，我都已经开始研究民生了，你还研究啥呀？合着总不能咱们全家都去养猪吧？不如平儿给你讲讲大道3000吧。大道3000？对呀，平儿今日啊，对这个周易和世间万物的因果循环啊，是颇有研究。这个呢，这猪饲料配比啊，只是平时的娱乐读物罢了。说来看看。这不平啊！最近对这个世间万物的因果循环啊，得出了一个了不得的结论。了不得的结论。目前，只要是任何有生命的生灵，都逃不开的结论。说说看。经过我的研究发现，世间万物都会活到死。平儿啊，你大可不必用功读书，身体最重要，早点回寝宫休息。母后先回寝宫休息了。哎，母后啊，你路上注意安全啊！安全了，下来吧。陆不平，你说说这符咒，你是从哪里得来的？哦，我上次啊去给我父王请安，到了他的寝宫，他不在，寝宫的地砖坏了，陆不平绊了我一个大跟头。我一看床底下藏了一堆符纸，我一想，我父王藏的符纸那肯定是好东西啊，我就拿了点。嘿，看来我的猜想没有错，方才那个主夫人是假冒的。啊？不是我母后，那是谁？我父王，我母后是我父王，我父王难道是我爷爷？陆不平，我怀疑你小时候是不是摔过脑子啊？啊，我摔过好几次呢。我的意思是，城主在此假冒成城主夫人，来到价格库，其实是要寻找什么？他只是恰巧遇到你，被你打断，又因为恰巧被你打断，才匆匆离去的。你怎么确定那是我父王呢？早些当年，主夫人去万福寺祈福，被身边的细作红月偷袭，左手受了重伤，至今未能灵活使用。但是方才，主夫人从你手中接过小册子的时候，下意识用了左手。我的记忆当中，城主是个左利手。对呀，我就说刚才母后拿东西的时候，我总觉得怪怪的。对了，陆不平，你看一看你从城主府邸偷出来的符纸。这字儿看出来了，写的可真丑。看下面3个字：镇地风。我以为城主早已知晓地风卷之事，但不知什么缘由，想用符纸将其镇压起来。至于来这价格库，应当是为了来寻着被封印起来的地风卷。哎，等，
我这个脑子养的呀？那我父王为何要易容成我母后的样子？他来找地方卷，随便找个理由把我支开不就行了吗？何必要自行离去呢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。但他既然离开，肯定是有什么原因。是时间。方才城主假扮的主夫人进来之后，看似一直在跟少城主说话，但是眼睛一直在观察这个方向，应该是在利用月光估算时间。兴许是发现被少城主耽误了时间，已经无法打开某种机关了，所以才转身离去的。时间？时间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方才主夫人进来的时候，这个光斑正好照在这颗夜明珠上。这又能说明什么？这不就洛格窟了吗？这价格库是存放长平金资料的重要之地，若只是一个普通的窟窿，肯定早就第一时间补上了。若城主对这个窟窿不闻不问，那它一定有某种作用。哎，老子还就不信了。乐不平，别白费力气了。这个装置应该是从西域流传过来的机器装置——潮汐锁。潮汐锁？我也只是略有耳闻。这玩意儿内部有个水平装置，与天空中的月亮走向相对应。每日只有在对应的时间之内方可移动，打开这潮汐锁。其他时间，就算破坏了机关，也打不开这潮汐锁。哎呦喂，我父王还挺会整个洋玩意儿的。那接下来怎么办？只有明夜再来了。你这个贱女人，你不得好死！我要让我父王把你扔到铸币山里喂狼！啊！郡主大人，你真的以为我不知道你是谁吗？既然你这么笃定你的身份，那我再给你加一个筹码，可好？如你所愿，这样你才更像他嘛。醒醒！醒醒！醒醒！谁说错？像话！别打了！还有你，你们两个小子哈，在我眼皮底下还敢睡觉？
叫你们睡觉啊，非得给个点教训。谁说我错？不好好念书，别走！哎呦，你给我站住！哎呦，打不着！哎呦你！哎呦，站好了！不对，我何时在东壁书院念过书？清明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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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月儿，你看，下雪了。月儿，马景林，你个混蛋，你吓死我了！月儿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吓到你了？我睡不着，就出来走走，没曾想，竟然下雪了。这和我第一次见你那场大雪一样。你看，多美啊！哈，姓花的，你也太过分了吧！收到你的千纸鹤，我二话不说就赶过来了。合着叫我来，就看你俩搞这个。别闹，我们说正事。丫头，姓花的又欺负你了？我们说正经事。好，那我倒要听一听，你这么着急叫我来，到底所谓何事？刚才陆不平带着我和月儿去了城主府中的价格库，发现城主的身份有蹊跷。城主府？胡闹！知不知道你们现在什么身份？还跟那个陆不平一起？你们要是再在城主府被捕，就真的没有人能救你们出来了。阿爷，此事事关紧急，你先听我把话说完，自然会明白其中的缘由。这外边雪大，我们进屋说。主夫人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我送你这礼物啊？此事原本很简单，找到地封卷，换取陆芊芊的情报，继而得知陆离究竟为何叛国，查明背后的真相。可是如今事情变得复杂了一些，城主为何要假扮成主夫人？还有城主为何要找人画出这镇地风的符咒？这背后究竟有何秘密？那你叫我来是？今夜潮汐所开启，我们还需再去一趟价格库，要赶在城主之前获得地封卷。倘若让城主先取得地封卷，我们会陷入十分被动的局面。
那你们就别去了，我去吧。起码遇到危险，我能及时脱身。阿爷，我们此次找你前来，是有更重要的事情要你去做。除了地风卷，想要得知背后的缘由，还需要知道这镇地风符咒的来源，还有城主画符的目的，也十分重要。那去哪儿调查？天机阁，天机阁诸葛人凤通晓天下奇闻异事，他定知道这符咒出自何人之手。我内力尚未恢复，天机阁路途遥远，所以此事就拜托你了。阁主，东皇钟变成红色的了。阁主，东皇钟变成红色的了。红衣，他来了。他，速去迎接。是。谢先生。先生，花清明与岳千雪在长平京遇到了难处，为了自证清白，委托在下来向您请教关于这道符咒的事情。天雷惶惶，地雷苍苍，四符奥语，震四迷茫。这道镇符咒，应当是出自于微臣之手。微臣，微臣曾是我天机阁的一名童生，祖上是知名的巫主，自幼便通晓各种符箓奥妙。那他现在可还在天机阁？他早在多年前便离开了天机阁，用他自己的说法是，心中对红尘还有所牵挂，便随风寻迹，逐月而去。逐月而去，没想到修道之人也难逃世间情之夙愿。修道之人也是，且不说人，情之夙愿，这世间万物皆难逃离。世间万物，叶小泉，你看这东皇钟，生于苍冥，乃上古10大圣器，就连他也逃不开情之夙愿。东皇钟也有感情？自然是。叶小泉，这东皇钟平日里金光环绕，世间太平则柔和平静，世间战则金光强硬刺目。这便是他对这世界展露出来的情绪。金光，可我看他明明散发出来的是红色的光芒。这个我说的不对吗？叶小泉，有些事情等到了那一天，你就清楚了。我跟你们说，也就是我陆不平有这种格局了，换成别人，你们早挨小皮鞭了。是，你陆少城主虚怀若谷，真乃长平京之幸也。哎，这话我也听。嘿嘿，你那个什么鼓的，我虽然听不懂，但是听起来就挺厉害的。哎，这你们快吃啊！一会儿，我会儿你们就我妹妹了。我吃。来，谢谢秦明哥哥。吃的差不多，就该动身了。
哎呀，富婆，你说在这长平京，除了华清明与叶卫明这俩人，谁武功最高？哎呀，那自然是你我二人了。那远的就不说了，就说这城主府，只要你我二人联手，这世上还有何人胆敢入侵？那是，只要咱兄弟二人联手，在这城主府，莫说是个人儿，他就是个苍蝇，他也进不来。啊，那可不咋的。找。这俩废物，天天就知道在这吹牛逼。天有点冷啊！卧龙大哥，是不是有人在背后骂你呢？你说啥呢？哎呀，也不知道随谁。快走！这天儿确实有点冷哈。干啥呢你？杀了我！你走吧。放心的去吧，你们的身后啊有本少城主来守护。难道所有的一切都是一场梦吗？岳千雪，你赶紧死吧！你死了以后，这长平京就是西木国的天下了。小姐，哦不，岳千雪，你还是自己去死，我呀就不陪你了。你看清楚了吗？是秦明哥哥要你的命啊！我早就说过了，想要你命的人是秦明哥哥呀！华清明！哟，镇北王怎么如此狼狈啊？你不是还要来杀我吗？你的血。你看这镇北王像不像一只狗啊？壬辰母猪，后期不宜喂酒骚，嘿嘿，有意思，嘿嘿，真有意思，嘿嘿，哎。
华清明，好像有点不对劲儿啊！你们快点啊，时间不多了。岳千雪、华清明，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哎，你们快点！我的个亲娘！你们倒是动一下！哎。清明哥哥，你看他那个贱样子，杀了他！为何要这样对我？这么对你，那你知道我在落日城死的时候有多么绝望吗？清明哥哥，我明明那么相信你，你杀我多么绝望，你知道吗？月儿，这一切都不是这样的。这一切都不是这样的。哦，是吗？若是你心里都是我，莫不如现在就把它剖开，让我看它是否为我而跳，可好？喂，你们还站着发什么呆啊？快出来呀！你们疯了吗？干什么呢？细节回避言语经常，谁用谎言描绘真相？是非无关痛痒，只剩清明哥哥，不管我眼前看到了什么，在我心里，我相信你永远也不会伤害我。无论如何，我都不会对你下手。怎么收场？这一切都是假象，我们早已经无法再清明哥哥，不曾提起的失望会沉浸到海洋，不要忘记星光。怎么生长？有些话无法生长，谣言和真相早混为一谈。我还爱着你，却在月儿，对不起，我让你受了那么多苦，我知道，这一切都不是真的，我也知道，你是绝对不会伤害我的，就算是真的。绝对不会伤害你。怎么生长？
哥哥，玉儿，清明哥哥。要山车，给老子爬到外面再去山车再不出了，老子要投陆平平，变成陆平平了陆不平，符纸带了没有？符纸？什么符纸啊？阵地风啊！阵地风？你不说那玩意儿不能用来驱鬼的吗？我拿它干什么？我都给扔了我们二人刚刚触碰到地风卷的时候，就双双陷入幻境，想必这符纸就是用于此处的。你的意思不会是拿到地风卷需要阵地风吧？早知道我就不扔了。易伟明，根据诸葛仁风所言，这符咒应当出自微臣道长之手。此人出身天机阁童生，前些年说是对红尘有所牵挂，逐月而去，目前下落不明。那这线索断了呀？此事暂且放一放，既然地风卷已经到手，当务之急是先去岳勇那里获取郡主的消息。哎，等等，这东西这么神奇，能让人进入幻境。还有，我父王易容成我母后的样子，不调查了？陆不平，你就不想知道郡主的消息了？我妹妹，我当然着急了。我们早一刻得知郡主的消息，那郡主的安全就更多一分。我觉得秦明哥哥说的有道理，现在每多耽误一个时辰，郡主的危险就会多一分。先去堕落坊换回陆芊芊的消息，确实更重要一些。至于这地风卷，阿言，说，我们几人当中，就你的身手最好，你趁岳勇不备，把它偷回来。这叫拿回来？什么叫偷啊？既然都准备好了，走，去堕落坊。好嘞，我这就去给你拿裙子去。陆不平，帮我拿下胭脂水粉，给秦明哥哥化好妆就出发。坊主，听您的吩咐，已经让赵老三去办事了。倒是便宜了赵老三这个淫棍。坊主，让赵老三做此事，会不会有什么不妥？反正两个人都不是什么好东西，看造化喽。对了，去备壶好酒，一会儿有贵客要到。是，坊主。等等，去帮我把它擦干净。妹妹来了。哟，妹妹好厉害呀！这才不到2日，便寻到了这地风卷。姐姐，既然这地风卷已经拿来，可否告知郡主的线索？不着急，瞧我这小妹妹这脸瘦的。既然都到姐姐这儿了，莫不如先陪姐姐聊会儿天儿。妹妹出身何处啊？我看妹妹头上这簪子怪漂亮的，像是个富贵之物，怕不是从那郡主身上偷来的吧？妹妹呀，妹妹呀，妹妹呀，妹妹，妹妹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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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陆不平，你再叫，你妹妹的魂儿都被你叫出来了。对呀，叫魂儿。妹妹，
我没有回答问题的习惯。小妹妹身手不错呀，可惜了，你没有内力。破晓剑，镇南王爷魏明。少废话！等等，岳房主，这可是你的随身玉佩。你身手还挺快的，还给我。微臣是你什么人？这是我的随身玉佩，我愿意为你还所。主夫人，根据卦象，您腹中的孩子命犯天枢星，乃是我长平京的霸气，将来定要多多祈请，驱福避祸，免得生出事端。多谢天官指点。红月，红月，红月在。这是今年上好的贡茶，是城主专门托我给诸葛先生带过来的。主夫人客气，那就有劳主夫人代本尊向城主表示谢意。微臣是。你握笔的姿势不对呀。那你这样教我不就好了？你在这站多久了？没多久，我还为你带了你爱吃的圆子。你骗人！你这伞上雪都这么厚了，怕不是站了1个时辰了吧？红月，这是我的随身玉佩，我出生那一刻起是阿爹阿妈帮我刻的，我愿意为你还所。红月，
小妹别动，动也没用，还不如乖乖的等哥哥疼你。猪狼狗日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等我出去了，我让我方妹毒死两位狗！你老实点！你再打我！这还挺辣的啊，够气儿啊！等着晚春晚，药气儿一上，老子一定把你吹得干干净净。哎，哥哥，怎么了？你真是太粗暴了，弄得人家好疼啊，讨厌死了。想通了。嗯，想通了好啊，想通了，咱俩这叫双向享受，那就不是一个人受苦了。来吧，哎，哥哥，又怎么了？喏，你看我这个脚，这么绑着，咱们俩一会儿怎么尽兴啊？啊！明白了，明白了，稍等啊，马上，急了，快点解开，快点！哎呀，快点！哇！土雷，飞猪！这南王何出此言啊？10几年来，我这堕落。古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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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在哪儿啊？古月。
红月，红月，主夫人，主夫人，红月，可担心死我了！把芊芊交给我。主夫人，你方才不是已经……啊，我刚才运气好，躲过了追兵的追杀。这不马上就来找你们来了吗？快把芊芊交给我。红月，辛苦你了，红月。不对，你不是主夫人，动手！可恶，怎么是块木头？陆芊芊呢？主上命你将地风卷带入长平京，后面的事慢慢推动。当成主夫人的目的又是什么？那日我去长平京采买，刚好碰到陆芊芊在耍蛇摊位落单，于是我趁机抓走了陆芊芊。抓到她之后，我便确定，现在的陆芊芊并没有流氓心胎记，说明真正的郡主并没有落到那个假主夫人的手上。好巧不巧，那日你们便来到了堕落坊。可是既然你已经看到了簪子，并且怀疑我是被你丢失的郡主，那为何要让我以身涉险，去偷这地风卷？这地风卷与那假主夫人是一同出现在长平京的。既然那神秘人和假主夫人这么看重这地风卷和遗失的郡主，想必二者另有关联。
我当时也就是赌了一下，让你去偷这个地风卷。至于它有什么作用，我也不曾得知。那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？我已经在陆芊芊的背后刺上了与真郡主六芒星相同的刺青，现在你们却从赵老三手中救下陆芊芊回城复命。等那贾主夫人看到陆芊芊背后的刺青，定会乱了阵脚，从而暴露自己的秘密。这其中的事由，暂且不要告诉陆不平。爽也爽过了，你也该死了！不要杀我！不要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妹妹，你没事吧？妹妹，月儿小心，你没事吧？欺负我妹妹，我正气，我正气，别打了，我推死你！再干我别打了，你上去，上去，我妹妹啊！我推死你个人才！欺负我妹妹，走，我们先回城主府复命。芊儿，芊芊，芊儿，芊芊，伤到哪儿了？伤到哪儿了？别跟我，快跟母后说。为父在呀！芊芊，芊芊，你别芊儿，芊儿受了不小的惊吓，赶紧先送回房间休息吧，增派人手，严加保护。城主，还是把她交给妾身吧。芊芊，芊儿，跟母后回去休息啊。母后回去啊，不害怕，不害怕，不害怕啊！芊芊，来，跟母亲回去休息，别害怕啊！在哪儿？别怕，跟母后回去。华清明，你居然还敢来城主府，果真是胆识过人呐！禀城主，此次能寻得郡主，都是花清明、岳千雪的功劳，请城主三思。对啊，父王，虽然这次营救计划是平儿提出并且实施的，但花清明和岳千雪在这次营救计划中也是出了不少力的。而且啊，根据我的调查，陆离这个事儿，他跟花清明没关系。闭嘴！平儿，你有多少本事，有多少斤两，为父还不清楚吗？我有几斤几两，我怎么着也得180斤吧。属下愿以城主令做事，请城主多给些时间，属下定当帮镇北王查出陆离叛国真相。叶为民啊，你把本城主的城主令当儿戏？属下不敢，只以此表决心，还请城主开恩。请父王开恩啊！罢了，3日之内，本城主不追究镇北王的罪责，但是3日之后，再查不出真相，你们有一个算一个，都给我拿去祭天！谢城主开恩。父王，你要拿娘子祭天啊！
们真是许久没回过王府了。是啊，好在现在事情都有些眉目了。确实如此。大胆贼人，还不快出手就擒！逃犯花晴明月千雪，我总算把你们给盼来了，还不快快跟我回城主府领罪！住手！姚卫，这大半夜的，你不在城主府好好服侍城主，跑到镇北王府来闹事，是不是越界了？城主府，我为了蹲此二贼，已经数日没回去了。叶伟明，你可别乱来啊！我的官职可是比你大的。哟，挺厉害呀！少城主，咋的？城主令没了，说话没力度了，还得是我少城主好使。你过来，快滚！这你妈个头啊！这我父王都松口了，你还在这给我唧唧歪歪的，还不快滚！快走！怎么样了呀？郡主身体并无大碍，只是受了些湿寒，用少量吴茱萸与艾草沐浴方可去除。你们俩去准备吧。是主夫人。芊芊，不怕啊，有母后，不怕。见过主夫人。你们退下吧。是。芊芊，不怕啊，母后在。怎么可能？可恶，怎么是块木头？主上命你将地风卷带入长平京，后面的事慢慢推动。这陆芊芊后肩有一处六芒星胎记，是8星转世的标记。六芒星。六芒星，地风卷。对了，地风卷。如今这个情况，若非亲自去问主夫人，怕是别无他法了。主夫人在长平京蛰伏10数年，想从她口中得到情报，无异于与虎谋皮。况且，
怎么了？况且主夫人心机很深。上次城主府抓到黑衣人，我在审他的时候，主夫人假意审问，却在关键时刻被黑衣人挟持。可是那捆绑黑衣人的绳索，明明就是被人用匕首割断的。